下面咱这个2轮车、3轮车这个线路正极说完，这是负极。负极是电瓶的总负极接在控制器的这个出黑线变成总负极，然后在这分支啊供给全车的用电设备的负极，这个是全车的总负极，它接在了左转向灯的全车负极上，然后喇叭开关接在喇叭开关的总负极上。你摁一下喇叭开关，喇叭输入喇叭开关一个总负极，然后这个紫色线是全车的总正极。打开钥匙门之后，就是通过转换器输出12伏电源，供给这个喇叭一个正极。你摁一下喇叭开关，负极输入了，供给喇叭这个负极，喇叭才响。这就是带转换器的喇叭共用的都是负极喇叭。这个转向灯也是转向灯，这个是转向灯的正极，转向灯的正极。这个转向灯开关，钥匙门打开之后，这个紫色线它是转换器输出的一个12伏电源，它供给了闪光器的这根紫色线，闪光器输出这根线12伏，供给左右转向灯。打左转向灯的时候，通过这个蓝线供上边的左转向灯，到这个分支供左下转向灯。打开右转向灯的时候，这嘎达输入到右边这个转向灯的正极，这个前右转向灯，然后到下边呢输入后边的右转向灯。但是无论说你前左前右转向灯的共用负极，都是通过全车这个负极连接在一起的。到电瓶的总负极，它们其实是一根线，仪表上是6根线。这个绿色的是全车的总负极，接在仪表里边作为负极。这个蓝色线是仪表里面左转向灯指示的一个正极，因为负极和全车的负极是共用的。这个黄色线它是控制器的迈数表线，也叫象限的仪表，显示仪表里面跑前是迈数的。这个细红线它是打开钥匙门之后，电动车电瓶的总电压输入到仪表，仪表里显示电瓶的电压是多少？家人们，现在仪表显示49.7伏，说明这个电瓶48伏的电瓶，通过这个红色线显示电瓶的电压正极。这个橘黄色线它是仪表里边远光指示灯的显示。当你打开远光的时候，仪表里显示一个远光灯，就是这个橘黄色线。这个黑色线两个接在一起的，这个黑色线是对插上是60伏，把这根线断开，就是变成48伏、72伏的线，就是共用的仪表。有的家人说，我这个车的仪表现在车满电的时候显示满电的时候说没有电了，突然车就不走了，整个车都没有电了，就是你这个仪表背后这个转换线插的不对。假如你这个车现在是72伏，但是现在你插的是60伏这个插头，所以说当你72伏没有电的时候，它高于60伏的电压。当你72伏车没有电，控制器保护的时候，车还是满电，突然断电了，就是你这个转换线你没转换好。家人们千万记住，就这个转换线的问题。